险一刻，泥流滚滚，直接灌进民宅。我到了，民众互相扶持，冒险走过湍急泥水。部落民居情况更加危急，汽车、摩托车通通被水覆盖，家中墙壁更是变成瀑布，就连客厅也被泥水覆盖。康瑞台风大风大雨让花莲卓溪乡公所前道路变河流，高速流动的泥水湍急又危险。卓溪国小也被泥水覆盖，部落里满是被强风吹倒的盆栽。自救，自救啊！哎呀，土石流。屋顶也被掀翻，到处都是，满目疮痍。民众搭上车，冒险在土石流中紧急撤离。康瑞台风直扑带来狂风暴雨，花莲处处都是重灾区。寿丰乡溪水暴涨，现场分不清是溪水还是道路。山边路2段排水沟暴涨，排水不及，土石流直接淹没马路，甚至冲进民宅。连夜大雨导致整个溪水暴涨，整个大排来不及宣泄雨势的情况，水直接一提来到了山边路的马路上。民众家门口变成河流，眼看水势暴涨，让人难掩忧心。刚有民众来表示，7点多水就已经一提，甚至直接淹进了屋里面。而这地方其实受风比较这个低洼的地区哦，民众是非常担心，等到中午的时分，这个台风以及登陆的情况会造成整个雨势更加的严重。强台康瑞直扑台湾东部，花莲卓溪80在警察局及乡公所人员救援下，共协助撤离居民32人，目前安置在卓溪乡公所内。东森新闻黄义明花莲报道。